背肌划船把手该怎么选择？不同宽度分别是练到哪些位置？首先最常见的窄握把手，由于把手宽度比身体窄上许多，在拉向身体时，手肘会被迫由内而外往两侧打开，这时训练到的更多会在阔背肌及大圆肌。而若使用与肩同宽或比肩稍窄的把手，向后拉时比较不会因为身体挡住，像窄把这么大角度的打开，可以更好的从身体两侧划过。练到的除了阔背肌，中下斜方肌也会得到参与。而若使用更宽的把手进行训练，手肘会更大角度往两侧打开，使肩关节在水平外展状况下进行动作，练到更多会在三角肌后束以及中下斜方肌。